太小了，鼻子都流血了。你再去医院吧。我别的东西了，马上到医院了，不怕。鼻子有点出血，一会儿他就摔到了。鼻子真香。怎么不喝呀？ 你多喝点，不喝怎么了？好，走走走。阿姨，还伸个懒腰。怎么了？小猫咪醒了吗？ 在意别人的评论，你不傻不天真，不是在等谁的掌声。看你嘴巴吃的都绿色了都。难道你只是这个你，像尘埃落尽的人群，可为何角落里疲惫地靠着一盏灯？